这里这里。哎，对呀，好。既然我先泡，我先泡。好。你在录音啊？对啊。我觉得真的很棒哎。怎么了？嗨，你在哪里？我们在名词山庄，什么有人终于让我进来了，万岁！万岁！可以进来哟。这是超漂亮的落地窗，最喜欢这个地方，这个角落，这也是它的卖点。它有1、2、3、4，4个窗，4个窗，大落地窗，3木构成的，建造成本应该很贵。3木跟还有介绍，我看一下。我们边间第一间，所以采光超级好，超棒的日式建筑。哦，都是3木，一个是对啊，江山。然后2人床，有点乱。然后还有浴缸。哦，还有电毯。还有电热毯、浴缸，超棒浴缸。干湿分离的厕所。没错，上厕所不用跟别人抢了。干湿分离的厕所，非常好。大化妆台。还有2个双人床。双人床。再看一下最漂亮的，来高角度。我也很喜欢那个客厅。低角度，我就是客厅是第1名啊。对。低角度。全木头。全部都是3木构成的。而且你看它上面那个斜角，我好喜欢它那个屋顶。看一下屋顶斜角，超大采光，大斜角。